take a broad enough view of our responsibility, and that was a big mistake.我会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静静地待着。我不会有道歉，也不会有离别，更不会有抱怨，我只会有感谢。我要感谢能和你们再次相识，感谢你们对我的关心，谢谢你们给我留下了美好的回忆。多一个角度，多一个选择，环球云视。